做兵了退伍了后要找头路，是真侪阿兵哥拢真关注的议题。内政部即马核定明年度会当申请研发替代役的单位有424间，主要是半导体甲电子等等的产业。人力银行表示，有袂少人想要进入科技产业，也若研发替代役，无得靠都是一种的管道。退伍了后，就会当有头路，煞力继续做。 相比兵役，越南接受军事训练，因为查甫囡仔有服兵役的义务。不过，除了相比兵役，符合一定资格越南也申请研发替代役，有机会到公司部门的单位服役。真侪大学生拢想要去，感觉无得靠用先到企业占位，替未来前途铺路。会有因为就感觉可以学到更多东西，这样子就是你先占一个位置，然后当完兵可能就可以回去那边。当完兵有工作，感觉还不错。 而且是还不错的企业，我应该会试试看。当完兵后就直接接轨，就是自己所学的东西。内政部核定114年度研发替代役用人单位424间，主要是半导体、电子等产业，有台积电、联发科、汉翔航空甲中信造船等国内各大厂商，也有中科院、中研院、工研院等研究机构。想要申请要条件，要有硕士以上学历，不过无限理工、医农等学科。内政部协助配合需求，不过由用人单位来决定是不是适合。 针对役男的所有的权益都相对的是以正职员工这样的方式来做一个保障。役男在公司服务了一段时间之后呢，等到服役期满之后，他们的留任率非常的高。他可以及早卡位他自己的心仪产业。那其实根据过去的调查发现，拥有硕士学历的研发替代役，他的月薪大概可以上看56K， 博士毕业的是更高达74K。 当科技实力强大，有真侪人想要进入科技产业。人力银行表示，研发替代业无得靠因正做毕业生的跳板，拿表现甲企业成功无合，未来退伍都可能直接有头路。记者综合报道。